蛮荒天下的妖族与浩然天下的妖族有什么区别？妖族修炼又与人族有什么不同？在远古天庭共主统治整个人间的时代，世间万妖肆虐无忌，天上神灵以人间香火为食，地上妖族则是以人为食。只因天地人族体魄最近神灵，一旦修行登高最快，让那些比人族历史更为悠久的妖族眼馋的见人就吃，只是吃来吃去，妖族的修道高度依旧是不增不减。于是就有了化形一说。人之所以是万灵之长，就因为人之身躯365座大小窍穴皆是宝藏。但妖在修炼一途亦有可取之处，他们的体魄比之人族更为强韧，且寿命更长，因此在武道一途先天优势极大，并且妖族一旦成为剑修，比之寻常人族更为强大。在温阳本命飞剑一事上，除了淬炼剑意和养剑本身，还可以淬炼体魄。妖族先天体魄本就强韧至极，再次经过淬炼之后，那么体魄的坚固程度更会到达一种夸张的地步。蛮荒天下的妖族一旦成为剑修，就都会被誉为大道种子，类似浩然天下的读书种子。蛮荒天下中武境的剑修妖族，甚至在犯下滔天罪过之后，能够免死一次。而且妖族在化形之前也各有真身，随着境界的提升，真身还会成长。某些大妖动辄便有100丈、1000丈的真身，但在化形之后，除非是遇到生死大战，必须拼死一搏，否则不会轻易恢复真身，因为会损耗修为，无形之中削弱自身道法。一位妖族飞升境巅峰修士真身的残缺尸体，也是一座当之无愧的宝山，能够拿来炼化其中的道义。妖丹更是最珍贵之物，一颗飞升境大妖的妖丹搁在浩然天下，其价值就等同于一位飞升境大修士的琉璃金身。浩然天下的妖族一旦化作人形，那么就会被当作半个修行之人。只要这类大妖压抑杀戮本心，不去为祸世间，那么浩然天下的仙家势力不仅不会打压，反而还会破例准许在版图上开山立派，或者担任门派的护山供奉。例如搬山元就是其中之一。但也有一部分文庙圣人认为，非我族类，其心必异，因此向李胜提出建议，干脆对所有跻身上武境的大妖进行围剿，全部拘押在牢狱之中，永绝后患。只是最终李胜没有接纳，但在那之后，浩然天下就对大妖的规矩束缚极多，以至于很多大妖对文庙不满，其中就有白泽。世间妖物的道理，归根结底全落在一个活字上，是孜孜不倦追求自己活着成为强者，无拘无束，无法无天。